好，大家好，我是有胖。大家知道我现在手上这个东西是什么吗？你知道这是什么吗？看起来是不是很像一个奖杯之类的东西？长得蛮可爱的、啊，又有点像之前有个游戏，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就是叫做《风之旅人》里面的那个角色，就是一个头，然后一个简约的身体这样一个感觉。但这个东西呢，它其实是一个视讯摄影机，比较偏商务用、会议用的这种产品。那这家的摄影机其实我之前就有看过，都长得像这样子，蛮可爱的一个样子。那他们的型号呢也很简单，就是用这个视野的广度来去做型号，像这个叫做 Toton 360， 所以它是一个360度的视讯摄影机。那另外呢，他们还有比如说像 Toton 180， 就是它有两颗镜头，然后可以去拍180度视角的。另外呢，还有 Toton 120， 它是有两颗镜头，然后其中一颗是120度超广角的。好，大概就是这样一个很简单的概念。这一款就是他们的360度的环境的视讯摄影机产品，第一次展示好像是在 Computex 2023的那个时候，所以算是很新的产品啊，最近才刚开卖的。好了，我们还是先一步一步来啦，先来看一下盒装的部分是长这个样子，非常简单的一个纸盒的包装。打开来配件就是你现在看到的这些东西，包括一个质感蛮不错的充电器，像这种亮面的一个感觉，而且它还是折叠式的充电器，所以你如果要带出去开会啊，带出去使用的时候，它在收纳上呢可以比较不占空间。再来就是数据线的部分，是一个 C to C 的数据线，然后他们有自己去定做这个绿色的头、也是蛮好看的，上面有他们的这个 IP4 的 logo 在这边，蛮精致，质感不错的一条线。然后说明书最后是这个盒子里面，刚刚有说过它的充电器是折叠头的嘛，很适合携带。那这里面呢，另外它还附的这个就是各国的这个插头的转换头，总共是5种这种替换的插头。如果在国外要使用的话呢，就直接这样子插上去，就完成组合，你就可以在国外使用这款视讯摄影机了。接着我们回过头来看到产品的本体，其实这整支刚刚有讲过，它的质感其实做工都还蛮不错的。以前我们可能讲到商务商用的产品，可能就会觉得比较粗，比较没有设计感，但是现在其实很多这种办公室在商务用的这些会议产品呢，它的设计也都是越来越漂亮。首先我们一个一个来介绍，从头部这边可以看到它有4颗镜头，这四个镜头呢，它可以去做无缝的拼接，所以可以显示出一个完整360度的环境的画面。它的解析度呢，官方标示是 5K， 但是它的 5K 其实并不是像传统意义上的 5K， 比较像是像 VR 眼镜那一种所谓什么 4K、2K 那种的概念，它其实是指所有影像的合起来之后它的横向解析度。所以这个 5K 呢，它其实是4992×928，是一个长条形的360度的环景画面。但是如果你今天不是做环景的话，它单镜头的最高的解析度是1920×1080，就是一个标准的 Full HD。影格数的部分呢，就都是 30fps 这个基本的流畅度啦，这样。那除了4颗镜头之外呢，它其实在这个顶部的位置，它有4颗这个竖坡成型的麦克风，可以去配合指向性的一个收音。接着呢，我们往下再来看到侧边这个按键的部分，由上而下是静音键，然后音量的大小声按键，然后模式的切换键，最下面呢是电源键。再往下面看呢，就是喇叭的部分，它叫做全向性的扩音扬声器。那这个扬声器我刚刚有稍微听过一下它的音质，其实蛮意外的，音质还蛮不错的。这边稍微播放一段的给大家听听看。Yeah, I'm about to fade away. Cause every time I wake up, I feel like it's Monday. Something's going wrong with all the chemicals up in my brain. All of a sudden, I don't look at anything the same way. Gotta build up of my thoughts sitting in an ashtray. I'm sorry that I'm so inconvenient, okay. Just let me be me and I'll stay out of your way. I can see the way you look at me, I'm such a dick. 好，接着转到背面这边可以看到就是USB-C 的传输孔，然后电源孔。另外呢，上面还有一个防盗锁的锁孔，这个呢也是商务装置上面常常看到的配置。转到底部这边呢，可以看到有橘红色的，这个是指滑垫。中央这边比较特殊的是一个1/4的螺孔，
所以说假设你不想放在桌面上面，你想要放在脚架上面固定，那这个锁孔呢就可以很方便去直接做安装。那在使用上呢，这一款 Toton 360也是非常简单，它基本上呢不需要任何的安装。第一步呢就是先接电源，然后呢就是连接这个数据线，一样把它插上去，这样其实就安装好了。接下来呢就是把它开机，可以看到上面有指示灯，这边就会亮。开机完就可以进入你的会议软体，像主流的其实都有资源啊，包括什么 Zoom 啊，或者是像我这边用 Google Meet 都是可以的。接着我们来讲一下它的几个模式。好，那如果你要切换模式的话呢，刚好讲过这边有一个这个黄色的叫做模式切换键，按一下它就有一个音效，它就会切换模式了。好，总共有四种模式可以来做切换。然后在切换不同的模式的时候呢，可以看到它上面这个灯号呢就会有所变动，基本上呢是在标示目前正在主要使用的这个镜头，还有主要在运作的一个麦克风这样子，可以看到它的灯号的变化。好，首先我们现在进入第一个模式，叫做会议模式。好，大家现在所看到的画面呢，就是由 Toton 360来进行拍摄，收音的部分呢，也是透过这一款 Toton 360它内建的麦克风来收音。不过呢，因为我现在现场只有一个人嘛，所以在画面的部分，可能会穿插一些它官方的示范影片。回到模式的部分，会议模式我们可以在版面上面看到，底下有一个长条的部分呢，就是这个全景画面的部分，你就可以看到所有的与会的人。假设你今天放在桌子的中间，围绕一圈，他就可以在这下面看到到底有哪些人在参与会议。那上面这个大框呢，它可以显示最多四个与会的人的影像，在上面这个大框它会做一个四分割。那这边呢就提到 Toton 360它的一个功能，就是 AI 的取景的功能，它就会依照比如说画面的侦测跟你的声音的方向来判断目前有哪些人在讲话，它就会自动把画面给过去，所以它可以做到最多四个人同时在画面上，然后底下再加一个全景的画面，这个呢是会议模式。再来第二个呢就是全景模式，可以看到在全景模式下呢，就会有这个上下两个大的长条的画面，那它就是把360度的画面切成上下两段这样子同时呈现，所以你就可以一次看到所有的人，它就没有进行特写。第三个模式叫做混成学习模式，这个混成学习模式呢，它其实有点像是刚刚前面的那个会议模式，不过上面呢就是只有一个人，就是老师的部分，底下的这个长条一样是180度的学生的部分，就是在老师的对面，它就是可以同时拍摄这样子双方的一个画面。那从顶上的灯这边也可以看到这个主要的镜头，是在上面这三颗，然后拍学生的就是暗掉了这边，所以它有做一个灯号的分隔。那实际在拍摄的时候呢，亮的部分对准老师自己，所以透过 AI 的取景，它就会把这个画面的中央固定在老师的身上。比如说我现在往旁边一点，这样过来，你看它画面呢就跟着也就带过来了。所以假设你今天老师他在上课的时候，可能有一些移动的部分，那也不用担心，画面呢会跟着老师来移动。那底下的学生的部分呢，就是维持一个算是超广角吧，一个广域的一个拍摄。接着第四种模式呢，叫做简报者模式。这个简报者模式呢，它最多会去抓两个人。我现在当然这边只有一个人，但是它可以最多抓到两个人。然后比如说我现在在面对的这个镜头，它就会自动取景，就会自动把画面给到我身上。那如果我今天可能摆的时候是这样摆，或者说我走到旁边去，那它也会自动去判断最合适的镜头来去做取景这样子。其实蛮自动化的一个设计。那这个部分呢就叫做简报者模式。好，那以上四种模式这样子看下来呢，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一个感觉，就是说这一款这个 Toton 360它其实强调的并不是它的画质多怎么样怎么样，主要还是在一个环境的拍摄，然后它的收音表现是真的不错，但是画质呢，老实说，如果你今天想要拍文件，比如说这个是这个 IPVO 的新闻稿，你可以看到，假设你今天要透过这个来转拍这个文件的话，它其实在观看上面是比较困难的，所以说在实际的应用上面呢，你可能要比较细节的东西还是不能仰赖这个镜头来拍，可能比如说你今天在开会的话，它你还是可能要透过把
这个文件文档的部分，直接用图片的部分来把它放进来，这样子会有比较好的显示效果。场景的一个拍摄能力，我觉得是这个产品它比较主要的一个功能。那目前的话，如果你要做这种比较进阶的会议画面的安排，例如说去插入一些多媒体档案啊、图片啊、影片这种分割子母画面多机位的显示，你可能还是要透过像 OBS 这种软体来进行处理，来协同作业啦。但是呢，其实 iPeople 这边它有一款叫做 iStage 的软体，那它是一个我觉得蛮简单的一个应用，它就是可以做到类似的事情。不过呢，这一款软体它目前还不支援 Totem 360，我问原厂，它是说7月底预计就会支援，所以呢，到时候就会有更完整的使用体验。这一款 iStage 呢，它有一些功能，首先是刚刚提过的，它可以放子母画面，它可以做左右分割画面，它可以做双机位，你可以在它的软体里面呢去设定两个来源，比如说你可以你有两只镜头，那一只你就给这个 Totem 360，那另一只镜头呢，你就可以设定，比如说你有一个相机，或者是你有设一些，比如说电脑萤幕画面的来源，你都可以设进去。然后它里面有一个切换的按键，你就可以快速的在不同的机位画面场景里面去做切换，就是一个非常方便的一个应用。甚至透过 iStage， 你也可以针对画质啊，比如说它的色彩啊、饱和度啊，然后套一些滤镜之类的，都可以去做一些简单的后置的影像处理。甚至呢，它有资源自动切换或是脸部追踪。所谓自动切换呢，就是例如你有两个画面的来源，例如说两台视讯，那它就会透过 AI 自动去判断哪一个画面里面有人像，它就自动把画面给过去这样子。人脸的话就很好理解嘛，就是画面中的人脸它会进行追踪，然后去帮你把这个画面固定在你的人脸的范围这样子。好，那以上呢就是这一款 iPeople Totem 360沉浸式会议摄影机的简单开箱跟介绍。整体来说，我觉得这一款的优点呢，在于它第一个它非常简单易用，第二个呢是我觉得它外形真的是很可爱，第三个是它的音质我觉得还不错，不管是收音或是播放的音质呢，我觉得都算在水准之上。另外呢，就是它在自动侦测的部分，就是它的自动取景的部分呢，我觉得设计的不错。那比较可惜的是，因为毕竟它也是一款要价将近2万块的视讯镜头的产品嘛，它2万有找。以这个价位来讲的话，我觉得它的镜头还是可以在画质更清晰一些啦。虽然说可能不用到类似比如说实物投影机啊，或者是说一些比如说 4K 的一般的视讯镜头这么的高画质，但是我觉得画质上呢，如果可以再扎实一点会更好啦。不过呢，就像前面刚刚讲的啦，这款产品呢，它其实主要还是在于拍摄会议环境人的一个部分，有一个互动面对面的感觉，所以这个部分呢，就看大家自己取舍啦，就是提供给大家做参考。那不知道大家对于这款产品呢有什么看法，都欢迎在底下留言，大家一起来讨论。那如果觉得影片不错的话呢，也会帮忙按赞、订阅、分享及开小铃铛。如果欢迎我下次见，拜拜。